一命二运三风水，风水好坏和你大有关系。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生活小酱汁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小酱汁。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梳妆台上放一物，聚财旺家运。梳妆台对于女性而言是必备的家具，爱美的女性会坐着梳妆台前细心打扮自己。在风水学上，梳妆台的布置是有很多讲究的，布置的好能够起到聚财的作用，布置的不好不仅会影响自身运势，还会让全家人跟着倒霉。想知道梳妆台该如何布置才能催旺运势吗？下面一起随小编看看吧。1. 梳妆台切记不可正对房门。卧室摆放梳妆台切记不可正对房门。风水学中，卧室的房门是卧室气场流通的重要通道，带有直冲之煞，梳妆台不可正对房门。其最主要的原因是避免梳妆台上的镜子正对房门，因为镜子与房门相对会导致若两者冲煞，会对居住者身心健康不利。2. 梳妆台上的镜子不可正对床位。卧室摆放梳妆台切记不可让镜子正对着床位，若是镜子正对着床位，镜面的冲煞会对人的睡眠有所影响，导致卧室主人精神紧张，情绪不安。最好是让梳妆台上的镜子与床的坐向保持平行，这样就可以形成比较平衡的风水磁场，便不会影响到主人的睡眠质量。3. 梳妆镜不可正对床头。卧室梳妆台设计不可让梳妆镜正对床头。有句话叫做对镜而睡也无眠，意思就是我们睡觉的时候不可让镜子正对着我们。卧室有梳妆台的人要注意了，一定不能让镜面对着床头，会导致卧室主人精神紧张，甚至做噩梦。最好将梳妆台飘窗摆放，这样才符合其摆放风水。4. 梳妆台不能和床相对。梳妆台的摆放在卧室当中可谓是非常关键的，如果长时间将梳妆台摆放在床的对面，容易导致大家的情绪不安稳，尤其是在夜间当中，起来的时候容易被梳妆台镜子里面自己的影像所吓一跳，尤其是在半夜当中，外面各种动向都会反射到镜子里，很容易影响大家的睡眠质量。5. 梳妆台最好和床保持平行。梳妆台的摆放位置最好能够在卧室当中和床保持平行位置，这样的摆放达到了一种协调和平衡风水磁场的效果，从而不会出现各种运势影响，并且也有利于大家的睡眠质量。建议大家在选择梳妆台的时候，最好能够挑选镜面可以盖住的造型，这样对于风水方面也有着一定的帮助。6. 梳妆台的光线要合适。日常生活中，不同房子里的光线是不一样的，有的房子光线偏亮，有的房子光线偏暗。通常梳妆台摆放的地方，光线不能太亮，也不能太暗。太亮的话会与梳妆台的阴属相相克，太暗的话又会聚集煞气，从而影响家人运势。7. 在梳妆台上摆放水晶。房屋结构不好，卧室形状不合常规，出现尖角煞，会让人情绪不稳定，夫妻容易争吵，家庭关系不稳固，还影响身体健康，经常失眠。可以在梳妆台上摆放能够稳定情绪的白水晶或者紫水晶，能够去除煞气，稳定情绪，还可以净化身体，减少病痛，化解家庭矛盾，一定程度上还可以催旺财运。8. 在梳妆台上安装抽屉。有的人喜欢简单方便的梳妆台，所有东西都摆放在梳妆台上，东西太凌乱会扰乱房间磁场，影响睡眠，而且还会使整体的运气下降，漏财，事业不顺心。可以在梳妆台下安装一些抽屉，做好收纳，及时清理台上的各种垃圾、过期食品、发霉的物品等等，能够提升财运、健康运，有助于个人运势。小编上面也说了，如果摆放不当也会对个人的财运造成很大的影响。那么在梳妆台上摆放什么会对你的运势不利，且容易造成你漏财不断、钱财难聚呢？下面就来看看具体分析吧。1. 带刺的绿植。有的人喜欢在梳妆台上摆放小清新的绿植，尤其是近几年流行的多肉植物。摆放植物固然能够美化环境，让人赏心悦目，但植物的种类也需有所挑选。比如带刺的植物，芦荟或者仙人掌就不适合放置在梳妆台上了，会影响人的财运和人际关系。2. 对着财位的梳妆镜。梳妆台上往往带有梳妆镜，有的是直接镶嵌在梳妆台上，有的则是另外需要配置的装饰品。
由于镜子在风水上有着重要的作用，在摆放的时候就容易尤其要注意，尤其是不能将镜子对着财位摆放，会将财气反射出去，让主人破财。3. 刀具。女主人化妆打扮时可能会用到一些刀具，比如说修眉刀、指甲刀或者一些其他的美容刀具。有的人觉得将这些刀具摆放或者插放在梳妆台上使用方便，但是刀具如此摆放会对室内的风水造成不利影响，容易斩断财运和人缘，因此更适合放在抽屉中收纳。有的人为了避免将带有镜子的梳妆台放入卧室，会选择把梳妆台放置在卫生间。但是梳妆台放在卫生间也有不便之处，卫生间潮湿，缺少通风，很多物品不适合放在卫生间的梳妆台上。下面就接着跟小编来了解一下吧。1. 刀具和金属制品不适合放在卫生间的梳妆台上。刀具和金属制品不适合放在卫生间，比如说女主人的修眉刀、美容仪或者男主人的剃须刀，放在卫生间这样潮湿而缺乏通风的环境中很容易生锈，而生锈的金属制品在使用时一旦割伤皮肤，很有可能会造成严重感染，甚至危及生命。2. 首饰和挂饰不适合放在卫生间的梳妆台上。梳妆台是女主人梳洗化妆所用，而且往往带有收纳小物品的抽屉，很多人习惯在化妆后佩戴首饰，于是觉得收纳在小抽屉里非常便捷。但是一般的抽屉并不密封，首饰也往往有可能会氧化的金属制作，不适合放在潮湿的卫生间，而风水挂饰更不适合放在污浊的环境中。3. 化妆品和香水不适合放在卫生间的梳妆台上。女主人往往习惯于将化妆品摆放在梳妆台上，这样使用起来会很方便。但是一般的化妆品都会在说明书上注明要保持干燥、避光存放，放在卫生间很容易变质，尤其是香水。为了呈现出香水的不同色泽，往往都是透明玻璃瓶包装，更容易因为光照和变温变质，影响人的健康。风水不是迷信，它就在我们身边，小小的梳妆台也有如此之多的讲究。现在你知道该如何布置梳妆台了吧？现实生活中适当了解一些住宅风水知识对你是有好处的，但是小编提醒，风水只能影响个人运势的一小部分，主要还是靠个人的努力。3分靠命运，7分靠打拼，只要自己不懈努力，也会收获不少的财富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会更加努力做出更多优质视频。祝大家生活美满，家庭幸福，下期再见。